迎来到这里。大小贝尔的家，这有趣，这好玩。你好，我是贝尔。乐翻天，唱翻天，笑翻天，大翻天，在蓝色的家，朋友们在这里。还有月亮在我家。这是厨房，这是浴室，阁楼塞满东西。我最喜欢玩枕头。快来哦！在蓝色的家，欢迎欢迎欢迎在蓝色的家，欢迎欢迎欢迎在蓝色的家。